我妈挖土豆摘的呢，一会儿摘土豆子，找牙呢。小妹睡觉呢，做饭了，煲苞米碴子饭。做好了，烧火了，摘土豆子。牙冲上，却黑的跟土分不清啊！土豆子是摘着它不黑咋的？上点大粪，盖上完事儿。烤点大葱，自个儿家大葱。好嘞。我妈不到冷热，一会儿穿马甲，一会儿脱马甲的。今天有猪头肉，还有火腿肠。我妈炒饺子。接锅嘞。苞米碴子饭好了，切点米汤，添点凉水。饭好了，真好了，这饭。开饭了，老铁们！今天我妈煮的苞米碴子饭，还有猪头肉，自个儿加大葱，蘸大酱。